哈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燕子爱大方，我是燕子，看到没？看我们家大哥的狗乱七八糟的啊，给他换一下床单。太脏了啊！每个礼拜我跟你说都得换2次，咱也不知道为啥那么脏。让妈妈给爸爸换完床单哈，去吧，去吃吧。哎，真乖，吃饭慢点啊。把枕头给它晒一下哈，跑跑味儿。你不才给我换了吗？这有人咋又给我换了？哎，你看不见床单，那都变色了啊。我记得咱换了没几天啊。是。这正好换床单了，我得给上楼的事儿知道。上谁了？你看啊，这个晨曦，木木现在也上学了，晨曦上2年级，马上3年级了。他俩该独立睡了，他俩不能老跟着你睡了。我的意思是，你给他这次换床单了，给他换成他们喜欢的粉红色、宝宝色，我就直接把这个床叫他住。到时候我搂着上衣在上晚上睡。哎呀，你别，不是别，他孩子多大了？真受不了你。晨曦10岁了，还天天搂着妈妈睡了，你得给他有个独立的。正好木木也上学了，你知道不？木木一上学，正好也锻炼锻炼他。你叫他俩晚上睡，晚上我搂着你搂着上衣睡。咱结婚10年了，结婚10年分床睡分了10年，这话传出去分了9年啊，没孩子2年没事。对啊，分了9年，这话传出去人家笑话，你知道不？那谁有两口子想咱这了？啊，真知道了啊！这跟咱熟了朋友都说那这听着分床睡，这仨孩子哪儿来了？你是不笑话啊？一份儿梦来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不中受不了你。我一会儿我问问晨曦跟那木木。走。哟，玩呢你们仨？给你们商量个事儿行不行？跟晨曦跟木木商量。从今天晚上开始，你跟木木，你们2个在我房间睡行不行？然后我抱着帅姨跟妈妈睡。你房间臭。你妈给你换床单，换粉红色的。好不好？好。行不行？对了，木木也上学了，也是大学，也是小学生了，对不对？有老师是不是教了以后要自己睡，不能跟妈妈一块睡了，对不对？行不行，晨曦？行的话，我就让你妈给你换粉。那不许耍赖啊！我就换粉红色的床单了，别到时候换了粉红色床单，你们俩还不跟我睡，让我睡粉红色的床单，那就尴尬了，好不好？一个大男人睡一个粉红床单子。爸爸还像个姐姐，要个下床一个下一个上下床是吗？好嘞。行。换了房子。上下床还没有给你俩换个大床好吗？上下床真不好。上下床好着呢，二叔那还有呢。哦，原来你见你二叔。对，他看二叔那有那个什么。行，暑假的时候可以在你二叔家住，然后让你婶子多给你们辅导作业，多给你们买点暑假作业。不要。也不知道他们2个晚上能不能完成独立睡觉的这个但是反正呢，粉红色床单已经铺好了。不过说句实话，家人们，怎么了？没事，这是弟弟用的。我跟媳妇结婚今年刚好是10年，然后分床睡了，分房间睡了9年，确实该改变一下目前的这种现状了，对不对？特别夫妻2口子要多沟通，然后。我觉得挺好的呀。你这样，我怕以后感情会出现危机。万一我不爱你了，你说你该怎么办了？那不可能的。你说你的缺点在这个世界上也就我能忍受了，别人真忍受不了。你滚！但是你对我的包容也是这个世界上所有人都给不了的，对不对？此时此刻，我想对你说爱你哦。么么哒。今天晚上抱着帅姨睡觉。哎呀，我不一定能受得了你的呼噜声。加油！